不进来，在门口磨叽什么？太可怕了！我不会真的要被拍死在知识的海洋里吧？随便坐。 谢谢。好像也没故意为难我的意思嘛。这是你的家政守则，请你务必牢记并遵守。这么多，列表狂人啊！每周彻底打扫房间不得少于三次，水槽的碗筷不能隔夜。 洁癖狂本尊没错了。另外，我对身材管理比较严格，高糖、高盐、高油严格禁止，碳水、蛋白质、脂肪需要按照五比三比二严格搭配。这是吃饭还是吃成分表、啊？有问题吗？没问题啊，你有钱，你您继续。除了饮食，你需要牢记我的作息。我一般早上六点起床，二十分钟慢跑，十分钟淋浴，所以你需要在六点半之前准备好早餐。 六点半，和我平时差不多都是七。我一般晚上七点到家，你需要提前准备好晚饭，太晚容易影响消化。嗯。今晚不用了，我吃过了。晚上八点到十一点是我的学习时间，除了唱、跑、跳，你可以自由活动，明白吗？明白。其他的没有那么重要，你自己看。啊，果然，男孩子们都越来越精致了。 自恋是矫情的温床啊！哦，对了，不是吧？内心 OS 也能听见？记得把单子贴床头，时刻提醒自己。哎呀，没想到、哦。 顾言洛在家里有另外一面，哎，好舒服，这么多，不行，上岗第一天，我得留个好印象啊，找事儿干。 的小兔兔已上线，算了，这太可爱了，他被我迷倒了怎么办呢？还是你吧，哎、哦，加油工作吧，小可爱。 不怪，先搞好关系总没错 <coughs>。雇主大人，刚切好的水果，要不要尝一下？谢谢，你忙你的吧，不用管我。尝尝嘛。